上次呢，我们开箱了洗车泡沫喷雾跟羊毛手套，接下来开箱第3个我爱用的洗车小工具。这个后照镜啊、门框的部分，我们就用这个比较小支的细节刷，然后把里面呢这边经常藏污纳垢。你这里面啊，如果你没有用这个细节刷，你用羊毛手套没办法清洁干净。你看这个缝隙，你的手伸得进来吗？那这个大支的细节刷，在我们进气坝的部分，你来用来刷就很刚好。如果你用小支啊，那个效率根本就不够。那大支的呢，会适合用在我们前保杆的部分，我们的前保杆缝隙比较大。那还有用我们车灯的边边角角啊，中的细节刷，我们就可以刷我们的门碗。那我们的门碗的部分啊，我们也都很难刷到，甚至你可以稍微打开来刷。有些车子啊，车身有边边饰条的防撞条、防刮条，这个部分也可以刷。机车这边啊，开关啊、发启动按键啊、螺丝啊、后照镜啊这些小小的地方，我们都可以用细节刷去做刷洗。那我们的细节刷一组里面总共5路，有5种规格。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呢，欢迎到我们幻影细节的官网去做选购。